我们看这一题，他问说，在物体在凹面镜的什么位置上可以产生一个导力放大的实像？它要成那个导力放大的实像的话，它一定是在什么呢？两倍的焦，两倍的焦距处了。啊，物的话，当物放在两倍，就是焦点外两倍焦点，两倍焦距内的话，它就会在呢两倍焦距外成一个放大的呢那个实像。所以答案应该要选哪一个？答案应该要选一呀。就是说焦点啊跟呢两倍呢焦距间啊，物体在什么位置上？物体在这里啊，物体在这里的话，就可以在这里产生了放大的实像。好，物体在凹面镜的什么位置啊？就是，焦点跟两倍的焦距之间的话，它就可以呢形成一个放大实像。所以答案应该选一，焦点与两倍焦距之间。